他昨天来参加这个游行都是合法的，哦，所以我们在这里要再次的强调，不必去质疑这一些，哦，因为他来之前就已经表明非常清楚，他就是来参加这个集会游行的。那我们让他入境，当然这都等于是也是允许的，哦，所以这一部分没有任何法律的问题，哦，中国学者李毅来到台湾，主张用战争来武统台湾，这个你们能够接受吗？李毅来到台湾，公然的要讲说要武统台湾，要武力解放台湾，这违反了国际公约。国际公约在解决，包括联合国公约，我们联合国的宪章规定，在解决事情不能用武力，不可以用战争的手段。所以他明白的违反了我们国家的安全，破坏我们国家的安全。这一种来到台湾亲盟打呼，要用武力来武统台湾，违反了联合国宪章不可以用战争手段等等的，违反国际公约、违反非战公约的这一些，当然要把它驱逐出境嘛。这有什么好讲的呢？